郑志章道长、郑协道长、各位总导师、各位导师，午安，好，各位姐姐、大家午安。感谢天恩师的感谢郑道长，还有那个李安主或许这个机会来跟各位做一个加冕。其实这个加冕或许不敢当，但是只要是好的有一些好的一些话不管是后学自己的经验，或者是前辈前贤之间的经验，其实我的后学认为是说，其实可以跟大家互相做一个勉励。前几天就是有位台北的同学用带了一段话就是给后学，他说总老师是这边的，他说当身体放下，放下就是说人归空了人归空一个都放他。怎么能看出说仙佛要带他走，他又不愿意跟他走的情形？就是说仙佛要带你走，你又决定不走，这种情况。咱好是讲，咱好是无经验，对啊，好是无经验。你们都没有经验嘛？先问有经验的人。人要归空去，人要归空，你要知影仙佛带你行无带你去。但是，一般咱一寡道场上，较早有前辈你讲，你看伊安尼面带慈祥，敢若真自然安尼，迄个仙佛带你去。若安尼讲咧，咱18代祖，伊转去的时阵，规身躯拢反乌的时阵若安尼讲，仙佛无带伊转去，对啊，这真歹讲，因为你无经验你还唔会有经验咧，若有经验就真歹拄，所以。不这点的时阵咱好是请教讲，会当麻烦你去请教迄个圣境道长，因为圣境道长伊天地通嘛，伊大行拢捌，或者伊互你掌握迄个知识，因为咱好是这个我的经验所以有这个所在的时阵咱就了解讲，第一修行你今仔日修行，唔是讲咱要来去拄着这个佛。是讲说，是为了要佛甲咱带去咱的别人净土，对不对？是咱要来找到我们那个真我真正我就是咱的出现，咱迄个良心，咱的良心点，对不对？修行就是要找咱的我，但是这个真正我，咱一般来讲是，咱拢看袂着。但是咱如果是入咱的身躯，拢唔爱离开咱的身躯，拢唔爱走。你修道修40-50年的时阵，嘛是要找这点，但是有人找着无？对吧？你无找着的时阵，你是安要叫师父给你带，对不对？师父要带嘛，带真人哪可能带这个肉体？是不是？所以讲你若找着的时候，师父就给你带，嘛该会当安尼讲的，无要人看，看无主相往人转去了的时候，其实讲真好看，对不对？尤其是我经过变过了的时候完全拢反形，你看袂出来，对啊，人的游水，对，变过了的时候游水吸水，所以你看袂出来，你看袂出讲迄就是你所熟悉啦，甚至有人讲都烧唔着人去爱经过看你看袂出来。咱好些就北港咱个亲人，做到了，这真的看不出来。到年50年的人看了是，伊看不出迄人就是啊，因为甲你化妆甲亲像，敢若就去看歌戏安尼，你根本你看不出来。所以讲，咱知影修行不是为着要找，你拄着迄个佛，你莫想讲说，我今日来的时候，我你拄着什么仙佛，我拄着什么，你为当拄着的时候，就是咱暂时的做主的，迄就是真佛啦。你拄着这个，因为伊的肉体还有一个世界，所以你拄着。其他已经是先天做好食的时阵伊用去身躯边唯有是真正的我的时阵，你才看得到，对吧？你若看袂到的时阵，你看到拢是不恰来过安尼，
吼、所以讲，因为这个所在的时阵吼，咱在想讲说前几工仔的时阵嘛是，咱印尼有一个总理事嘛，咱怎么是，伊有寄一个大的，伊定定拢寄一寡迄个修道这些励志的遐，其他伊寄了一大行，咱感觉一礼拜，伊这相对来讲说，修行就是讲拄仔来讲讲修行有修行要拄着真正的困难，就要找咱。啊，那安尼，咱好是有这个所在，吼、有以这段时间中间，甲大家做一个共勉。伊是讲，修道，吼、修道，就是你修行中生活，生活中修行。因为咱拢知影讲，真正的修道，讲你生活啦，嘛讲生活嘛，啊，因为你也了解来讲，今仔日咱若要行这条路的时候，是安尼讲，都在咱的生活当中，吼、咱后一节的时候，咱没有做到是要讲道，吼、道生活就是道，道是咱应该讲，道是你在生活当中，因为你了解来讲，其实咱今仔要行路，行这条路。都是在咱日常当中，咱的生活当中，随时拢无离开。啊，毋是讲说你今仔日看搭一间庙较大间、较庄严，对，搭一个法师，搭一个祖师，搭一个祖师，对不对？是真道。我伊的时候，我会当成道，无可能。今仔日这个人拄较厉害，你若我都照伊安尼来修的时候，你嘛我都是安尼。就是讲，你有照伊安尼来修的时候，你嘛无度甲伊共款，因为修的价值无共款，所以分在分拍尔一分啊，对不对？哦，所以讲，在咱生活当中，哦，咱修道是咱生活当中，啊，在生活当中，咱爱不生活当中去修行，哦，所以讲有一点就讲说，你的工作环境就是你的，哦。平常的工作场所，但是这个工作场所，绝对不是讲做今仔你去外口上班，还是讲工课的场所。在座各位的时阵，每一个人拢有一个工课场所，自己的工作场所。咱今仔日，我若去拄个代志。心内中有任何敢若讲烦恼的时阵，咱拢是讲说啊，我要来依附着道场，我依附着这前辈、这祖师来甲咱开示，我开阔。但实际上有开阔，有甲你开阔，吼，咱拢是用智慧来甲你开阔。但是实际上开阔了后呢，是当下好互我了解，因为面对的是啥？你面对的是这个，你面对的是这个前辈者。所以你感觉拄到伊的时阵，你心放下，吼，但是有点咱无想到，当我当去厝了，这个问题咧，我拄着，你的七情六欲搁压起来，我嘛是搁调，是不是？所以讲，咱真正要修道的时阵啊，咱是搁在生活当中去拄到什么问题？有这个问题去做一个解决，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觉得，每一个人每工生活当中，你拄到什么问题，这个问题就是你的问题，就是你要修道的关系，你逻辑啊。咱做迄个代讲师啊，有人讲，伊讲说读册若无读到心嘛，读到心啊，对时啊，理嘛是理，册嘛是册。听道理啊，若无做出来，理嘛是理啊，道理嘛是道理，就咱安尼讲就对了。啊，今仔日修道就快。哦，一个搁较头讲的工书，一个搁较头开示的这个咱的合作，吼，咱的真佛咱的祖师，伊甲你讲的当下发起从愿。啊，欢喜崇拜了后的时阵，是当下你欢喜崇拜，但是你若无做出来，正咱厝的时阵啊，你又搁是贪嗔痴爱，统走出来。当你搁倒不了的时阵，
你搁做希望讲啊，我以后拄到这做事就较开始，你搁发起重返，你搁倒来厝了后时，你伊搁趁钱起来，伊搁发出来，所以人有咧轮回嘛，世间就是轮回啊。伊这轮回是伊轮回是你家己轮回，对，是要轮回，因为你是当他爬这么高，然后跌那么深，然后再爬这么高，又跌那么深，这个是不行。哦，所以讲因为这人生按呢，比赛讲继续咧受苦。所以讲说，其实咱来讲修行甲生活是一体，安尼讲，修行跟生活是一体的。你拢袂使离开了你的家，袂使离开你的生活，因为咱平常这个工课，吼，咱的工课的场所。第一，如果你是家庭主妇，主妇就是你家庭工课场所。如果你是一个趁钱，吼，你家己主，你外口就是一个工课场所。但是这个工课场所是讲在当下你做啥物歹个，迄个所在就是你的工课场所。啊，所以讲因为安尼讲生活当中，生活甲修行是一体。但是大家了解讲。啊，安尼个时修行创啥？咱拢讲我修行，我是修行者，我是修道啊。啊，你生活目的是啥？生活目的，毋是讲干那是讲我要去那个做，我拄着真做事。真正修行个是啥？就是当下你爱解决到当下所发生的代志，发生的问题，好无？有啥问题？你每工生活当中拢无啥问题啊？大家拢是活化家庭嘛。是不？大家都讲活化家庭，其实活化家庭，刚都是宗教家庭是不一样的哦。好，那讲我人你看伊规个拢是活化家庭，哪像活化家庭？我你一家拢是活啦，你拢信。但是如果你一家伙来讲信同款的宗教是好，你拢是宗教家哦。啊，这句话就较实在。活化家庭讲起来时吼是真大媒体安来讲，因为你拢无叫佛。安尼做，不能因为安尼交代出来，所以哪有佛法？佛法家里面的话，大家嘛是用心计较，父不父，子不子，对，兄不兄，弟不弟，对不对？朋友之间还是勾心斗角，这样那做，对。但是信宗教的是，因为有这宗教的是，这个宗教的是是后边咱大家讲，规家伙拢大家佛化的这精神，佛化的这样子个概念。哦，所以讲说实际上修行就是要解决到生活当中实际，啊，这生活当中实际问题工课场所你对的，吼，咱才讲安尼啥是咱工课场所当下，哦，咱这来分大了部分，啊，你煮饭啦，吼，生活做厝内底代志，吼，啊，咱再上班啦，吼，啊，工课。公司互你的什么反应？如果咱若是这个所在来做的时候，你发觉就讲，啊，这甲是有啥关系？我今天出劳力赚了钱是应该的，对吧？我今仔做一个家庭主妇，我主妇嘛就来讲是应该的，但是伊发现了一点，这个家庭真正的圆满无？这个工课让持续无？可能你每工吼，你拄着惯势。反正吵闹，安尼过去，对。但是，咱要讲的，吼，迄天，戴老师阮参加迄个练习班，伊来教迄个不下问题，伊有讲一句话，一个人不以下的理由当看出来讲，这人是拢错，你要相信。咱有看人，有个人写较朴素啦，读较朴素啦，伊写的字的时候，你发觉讲，我可能干那囡仔，啊，有人写起来时候，敢若哇，迄有值，互人感觉讲这人真正稳重，你也来感觉。啊，但这是虽然毋是讲100%，但是看得出来。咱比如来讲，咱好势，啊，当初你叫咱太太的时阵，当下迄时为了写那种片的时候，你知影我家己讲，我记得我较早迄写回来写得较水，他来讲，我们会这样讲，很奇怪，现在为什么没办法写那么漂亮？因为越修。你无用心嘛？唔是爱心的人，因为很用心，你很在意，哦，你真在意，你真有心，你希望这个会当，哦，成全着两个人的代志，所以你做啥看咩啊？
你要扛落去，你做另外扛落去，你写字我写到水，我嘛感觉出来。这样多人我安尼心内写就写落去，因为你心已经无法写。对了，咱先真正一心假是讲，我做批写了，可以安尼看看。好，有影哦。所以讲，安尼讲，恁煮饭的时阵，你要用心煮，对吧？是安怎你的囡仔哪不爱出食？对吧？现在刚买外口食不爱出食，是讲后尾怎煮？就菜放落去，第一是姜啊放落去，炒一下，要食唔食菜哩，对不对？反正外口我是给他食，对吧？等一天的时候，北部登去了，好好，我还是慢慢都可以到。迄个咱想讲，较早北部煮的时候，哪超好食？你看你的心照记者中心讲，较早食，迄个味哪超好食。正煮你食的时阵规道菜，规道拢倒掉。你想，迄个心无。迄是你洗碗有用心洗，你做出来你就是有用心做。当下你迄个用心啊，迄用心是啥？就是真正真我，就是真我。你有迄个心，你做出来。我这顿饭，我要用这个心，我要互你厝食来健康，多食来饱，你话都食来健康，对不对？互大家当讲爱转来食。我碗洗出来，伊当洗个讲做安尼。我袂感觉讲做讲凊彩麻麻者尔，第一是无就是化好的物料，互大家用的安心。我做代志的时阵，我会当互所有的遮拢会当，甲你讲，转来时阵看这所有的时阵，哇，心里足好。有这所在时阵，咱到时我想一下，然后做这拢等于有了团，但是我感觉毋是讲我唔好，但是这个对个生活当中有帮助。伊讲说，大概讲跟他讲了后，伊讲说，我的太太没有工作，这个人家讲，我讲明话啊，我太太没有工作，我太太没有工作，因为迄个人就是迄个算讲是一个会计师啦，有时间算讲说因为伊有种敢若工作压力。这压力必须伊的时阵伊的心态上就是讲，定然后这产生足侪忧郁、烦恼，所以伊去找迄个心理医生，伊就甲伊心理医生。其实我最近的生活让压力让我觉得生活非常的好像很多烦恼，足侪烦恼。伊讲想让你有烦恼，伊就来讲，我逐工爱打拼。我趁钱，暗暝才转来，做这样转来是讲做这样，阮太太是无工课，阮太太无工课，无工课，你太太无工课，那呢伊就讲，阮你每工早点拢是你外口食的，无阮太太起来煮的，你太太起来煮，而且5、6点的时阵你就从厝里早点拢穿好啊，囡仔衫通拢做好。阮食好我出，我太太有工课，所以伊就准备遐做遐做。你去上班了后时阵，厝内底遮是啥物整理的？我太太就伊就伊整理啦，伊就有工课。他没有工作做，转来了后时阵，你拢创啥？我转来规工我足忝的，规工为了遮技巧遮问题，我足忝。我就转来是我倒咧遐下，阮太太伊传档等阮食，规家伙拢食个饱，伊都无工课，你嘛是无工课，工课的时阵你太太拢无工课，伊就会讲这，你安尼一工当中透早5点外起来，到暗时做啊好，拢好，你拢困了后，这样上咧做。我让太太做，太太无工课，所以爱做来。你在无袂讲无上班啦。安尼讲起来时，你要做时间无工课，无工课也是要做迄个上班来的。就是因为就是咱讲一般咱拢认为讲别人付出是应该，对不对？家己付出是我台湾就是讲自我感觉良好。
自我中心的，或者在那个理讲师不够，自我中心。这个家庭若无趁钱的时候，哪有可能讲你住遮你大家食好用好？但是你无可能讲说，你若有在标说，且这个家庭哪看起来，这个厝哪看起来哪会安尼济济，这三年食钱拢无。所以讲说，唔是自我安排，是你唔知影人付出多少。所以有这个所在的时候，咱会了解袂讲，当你若是咱体谅人的时阵，这个家庭才会当圆满。你才发觉来讲，说伊嘛是一个真重要的。你若是讲说，今仔日先生甲太太拢认为家己都很重要的时阵，先大家互相的尊重，大家感恩，若安尼咱袂记，就袂冤家。袂冤家的时阵，你就袂做是写看，是写的时阵，伊嘛有一种真好的模范互你安尼，有这个真好。安尼这有照法度，慢慢大家就有快乐，因为你相信人感恩嘛，感恩。所以讲，古代人以前讲的是讲，伊共款就是安尼啊，写字你若是晓写到重新去写的时候，你字写起来正，因为你心若正，写字就正，同样。所以呢，各位若是用的时候，这个学写字，我们非常抄过去。你写，你用心去写的时候，你不管是讲说，其实我係認字对吧？所以讲说，伊迄个讲啦，咱每工伫做遮个主公洗衫上班的分别是，其实这嘛是有心的。你发现，当你用心去做这样代的时阵，用心确实去做这样代志的时候，这样代志做出来的时候，有迄个爱心嘛，这个代志就会圆满。但是咱讲心态做，甲做的时候就心态做。你看有人等下做的时候，你发觉规根厝乱七八糟，等下厝敢若是哪家低调，这个厝敢若低调。我晚上看查囝，我嘛是讲，我嘛知影讲说，每一个人每一个做事大的时候，做侪阮同学嘛是安尼啦。讲囝赶紧去去歹去，我来看了这个无在人呢。很多我现在咱看，我们感觉不是很快，因为他感觉上他认为说这样子很好。但是我们用咱的心来去看咱那个这个时候，我咧给他变较精灵点，难免你就七八糟这个心呢是你去对待着你的是些伊当然是心来参与的观感。所以家庭要三心五念所以讲说，咱这个所在，任何一个所在的时候，咱咧做，你有用心、有确实去做出来的时候，哪会有想？因为啥？有这中间时，你已经拍讲了啥个？你是有提升的感觉。我跟他说做出来，我今天我一件事情我所做出来的以后是不是有达到伙伴管理这条在天体国这样就考虑这个所以讲，咱拢是包括拢是啥个，做这行课咱拢不会改过。无咧解决，所以咱若是讲咱就可能是先研究着啥，研究着这前辈者，咱的祖师，但是伊要了解来讲，一个宗教，一个活动，你想的所在，大家食的所在是，这个所在是人心情真好。真侪人你修到所在的时候，你感觉要来看，大家是自主性，所以你感觉在这所在是哇，修得真好。所以当厝若拄代志的时候你就是认识来投票，那就不错看来看大家安尼注意善待我心对吧？等下厝的时候看以后切，看了以后切，所以你袂叫我出去。所以你当你心肯有所在的时候你所做的但是你要来去改变要来改变是啦。所以因为这时间的关系咱好势，大概就是知影讲说。真正伊道场就是当下所发生过，你感情所存在这个点头，你有这个所在去想，那我往这个所在，然后做一个嘛是做一个故事来跟大家做这个结论，这真要讲就讲了，所以咱那个领导老师来给咱介绍特别的伊讲说有一个。饲羊伊个饲羊伊个隔壁住咧啥拍这句
忝，拍落。这两个带了青蛙的时阵，甲拍落的饲狗的那说带做伙的时阵，一定是两个有一个冲突伫啊，对不对？所以讲，伊青蛙定来迄青蛙吼，伊伊想规条迄牙狗拍落迄个蜡尾，就是要食，就是要咬。所以别人那过迄边来去咬伊遐青蛙，啊青蛙就感觉心里很不舒服，就甲隔壁讲，讲话你教啊爸爸好吼，啊无照顾，照再搞啊怎教就是也是伤面吼，伊安尼，甲伊讲了后，啊迄拍来迄个有听无听，好啦，我会甲别个有讲啦无讲，啊，佫过来刚好发生这代志，发生这代志了后时，啊伊就我度啊挡袂牢，伊就转来去甲警察局，吼，甲警察局甲伊投诉。叫伊讲要从个银行上拢爱甲伊发钱，啊，搁从银行关，再从个狗啊关。警察就讲，伊个银行，你银行叫伊狗干，我会使照你意思，我甲伊发钱，我甚至会当发一个迄个啥，迄个命令，从伊个狗啊关起来，但是你会记一个，伊咧多一个敌人，就是讲出面去了，大家要行到讲行法院的时阵，要怎？我哋拍卖感情，咱定下你演，你是卡爱甲迄个朋友斗阵，还是卡爱甲敌人斗阵？如果我当然是爱甲朋友做事，安尼我讲。如果你再等伊了后，你安怎，保证你当去得的是真好，伊就讲，才听了。等伊了后，去去三十真高的银嘛，去送上，伊隔壁迄个囡仔，当时讲做甚？送我这个人吼，爱做欢喜的，囡仔看银我囝做欢喜啊。是讲我家己囝饲银的时阵，这银爱我饲狗尔，伊当然甲狗绑起来，对无？伊甲狗绑起来，伊狗绑起来了后时，伊狗就袂去隔壁食，所以伊的银会晓狗。然后伊佫做欢喜，讲对隔壁做什么送银做欢喜，所以讲三五时，伊就从这拍啦，得到这鱼尾这是送，送的，伊就话欢喜，礼尚往来，我从银吧，还是讲银钿送，我结果两个真做着真好的朋友，然后伊有个实际就遐银所以有这个所在，咱国家就讲，今仔日，咱最主要要改变对方这样，算要改变一个人错误一个，就是一定爱互伊好处。咱往是拢袂晓好处，你今仔日讲想讲我要考问题啦，你拢是讲像对我李老师讲，都自我中心太多了，可能是我对的，我来考问你。你爱安尼，大家做朋友的时候，你若爱甲安尼，照我做朋友。但是伊就是讲你嘛无偌好的时候，所以两个永远是对待啊。所以我说，你今天要说服一个人，最好方法就是为他着想，让他得到好处。咱今仔做事的人，咱修道的人，咱今仔日要修道人的时候，袂使讲我唔食亏，当然你该食亏者，你放他低者，你该做朋友了后，你照我互你说服。我著甲当做朋友的时阵，你讲啥？伊若无认这道场好，你叫来求道以外；伊若无认讲你信任的人的时阵，你要甲说服来这所在求道，伊若我来带。所以有这个所在的时阵，咱了解就讲说，一两之间1000多，一两之间，所以一切的经营要主管来讲说，你会当成功，袂就是你一两。所以咱久安尼讲的，讲说，今仔日咱每一个人这个修行的问题，就是有咱拄着问题去做，家庭、父母也好，同学也好，兄弟也好，你这个情况下，咱要哪去改变？回答，若无来讲说，你著从这当时当作姊妹你懂看下，对不对？你从迄个当大家是当作是敢若讲家己查某囝，你懂看下。这种有诶，毋是讲大家无啦，是足侪人做袂到。
因为让你不肯放下自我中心，你得往你想过去帮助。所以对我来讲，收服一个人就是要为他着想，对不对？让他得到利益，他才认为说你对他好，这样才有办法修到这样修行。完了，时间成为人。好，